乘着声音去飞，让我们渴望都一样。将演唱会搬到森林公园举行，让几位歌手大感新奇。虽然昨天演唱会开始时天色已晚，大家没能欣赏到公园美景，但是这丝毫没有影响杨宗纬、吉克隽逸几位歌手的热情。杨宗纬甚至因为唱得太开心，临时加唱一首。洋葱，你们会唱吗？真的吗？如果你愿意唱一唱，你会发现你会压抑。那时候台下在起哄说要唱《扬州》嘛，那刚好因为我觉得这一次的一个音乐会，其实我觉得性质上是蛮浪漫的，所以就想说跟大家来互动一下，因为毕竟这首歌也不在我的准备的曲目当中。既然演唱会都亲近自然了，不知道几位歌手私下里会不会也是热爱自然、热心环保的人士呢？我以前每天晚上都爬17楼，就住的地方。不过那是因为电梯12点钟关。我爬100层诶，就是边走边跑，那是100层的。有台北101啊。